欢迎各位再次收看《虎扑汽车的变形金刚分享时间》，这是我们1872期的节目。我们今天来跟大家分享变形金刚起源的太师傅。那我们透过盒子的话呢，能看清楚它是变形成一头类似狮子的一个造型。不过呢，我们可以从这个跟这个地方看出来，它们两个有点不太相同的造型。像它这个地方的肩膀是一个破掉的甲胄，它原本的形态应该是像这一侧是圆形的，没错了啊。就像这边一样，而这一款的话呢，你看它在这个地方还有冒出一个尖刺一样的造型，它这里应该是一个圆圈，然后里头冒出来一个尖刺啊，可以看到对应的这一侧。那这一边的造型呢，可以看得出来更加的破碎，包括它上面这个盒喙，这里也有弹孔，所以它应该是我们推测的啊。当然预告片呢，我不知道我有没有全部都补充到，可以感觉到它应该是经历过一场激烈的战斗，或者是陷于沉睡状态下。看它身上还有很多类似青苔的东西啊，即便翻到这里都是一样的，应该是一个相当有年代感的一个变形金刚。可以看到它这个地方连头盔这一带啊，都是已经缺了一个角，战损的情况呢可以说是非常非常的严重。但是玩具的盒绘呢，可以我们看到呢却是光鲜亮丽的一个样子。而变形成狮子的太师傅，我手上的玩具呢，除了今天跟大家分享的这款之外，就只有泰坦回归的 Voyager Class 啦。这款玩具呢，当年的评价呢非常的高，也比较不容易买到。现在来看的话呢，真的是一个非常非常威武的一个玩具，而且它的各个涂装细节啊，非常有非常有帝王的气势。但是我们今天分享的这一款 Transformers One 的话呢，因为它是一个比 Deluxe Class 呢还要再往下降一个等级啊，所以两者的话呢也就不用太多细节上的对比了啊。那这一次的话呢，官方赋予了它一个两手的武器，看上去的话呢，这边就类似是一个闪电鞭的一个形象啊。另外这一侧的话就肯定就比较猥琐了啊，而且呢有一个类似于这个应该是闪电，但它弄起来像有点像液体，感觉就更恶心了。那它是一个长短的一个兵器，本来想说它是一个来的二刀流的，但是看起来它这个应该是鞭子吧，鞭子就没有什么二刀流了，应该是二鞭流啊，好厉害，二鞭流对吧。那目前大家的评价呢比较好，我事实上把玩一下也觉得它相当的不错啊。首先它身上的涂装还有它原本的一个配色都非常的光鲜亮丽，它的紫色这个金属紫非常的漂亮啊，身上有多处的一个这个膝盖啊、裆部啦、肩膀啊、额头上，眼珠子的话呢也是美版 MP10 的水蓝色，非常非常之漂亮。本来的紫色的一个塑胶还有后面的这个部分啊，这种是灰色的塑胶片，还有这个浅紫色，这个是跟刚刚前面的这个紫色是一样的啊，非常非常的好看。包括这种黑色或者是说浅黑色的这个部分，整个玩具的卖相呢还是非常非常的不赖的啊。我来看一下啊，它的头部是一个球形关节啊，一样可以往上看。手臂的话呢是一个球形的关节，大球形关节啊，由于这个要平举的关系，它这里挖了一个洞啊，所以它完全可以平举。二头肌可以转动，手肘啊一样在这个地方，二头肌可以转动，以及下臂一样自己也可以转动。拳头的话呢无法转动，比较可惜。拳头是整个是一个造型，跟手臂整个是一块的啊。那么腰身也是可以转动的，背后的翅膀的话呢可以自己去调节一下，但是能动的幅度非常的有限，能够往后面推的尽量推。而后面有翅膀呢也是太师傅玩具的一个算特色吧。它的另外一个载具比较常出现的载具呢是类似于瘟疫的那种航空的太空飞船啊，那都会有后面的这个一个像翅膀一样的造型。那么膝盖的侧边啊也有非常漂亮的大圆弧的造型啊，可惜这一代是没有银色涂装啊，这一块的话呢有特别做出来啊，非常非常的漂亮啊。那膝盖的话呢可以弯90度。那这款玩具呢是有脚的一个接地的啊，非常的不错啊，往外推到底啊会听到咔的一声，是能够卡住的。脚后跟啊，有这个变形的需要往上推，但是它这样可以单独活动的话呢，啊，就是有一个高跟鞋的一个设计。不过比较可惜的就是说，它这个没有办法再往下多压一点啊，所以呢，只能够单纯的辅助你站立啊，对于这个玩具的一个特殊角度的辅助的话呢，帮助是稍微有限的，但是也已经，非常的非常的不错了啊，配上这个武器，但是呢，我是觉得吧，这个面雕。如果你不跟我说他是太师傅，其实我还是，蛮难去联想的啊。你会，觉得是，反正你完全不会联想到吧？因为这个感觉看上去既不庄严啊，也没有老人的感觉，
啊，当然我们也不排除说因为起源吧，可能比较早一点，太师傅年纪可能也还不大的时候吧。那我们来进入这款太师傅的一个变形环节啊。嗯，首先的话呢，我们把这个后面这个部件往前面推起来，然后往前面呢整个要包覆下来，往前包覆下来的时候呢，我们先把它往上推，然后呢直接的往前面进行一个包覆。包覆之前的话呢，我们把这个比较短的这个兵器呢，透过这里有个凸和凹的一个结合啊，先啊不扣错了，是扣这个地方啊，这个好，然后把它夹起来，这样一来就变成头上的一根的一个尖刺了。然后呢这里这个凸要扣进这里面啊，有个洞。太师傅的头的话呢啊，完全不需要去动啊，手臂的话呢就自然的下垂就行了，那转出一个啊你觉得比较合适的一个角度就行。然后呢这个兽形的这个爪子的话呢，把它给抠出来，从这个地方啊，这里稍微推一下，利用一个跷跷板的那个感觉，把它往前面推出来啊，前肢就算变形完成了。那么后肢的话呢也是比较简单了，这片部件往上推到底，然后呢这个小腿的护甲往上提上来，它这个地方的话呢是有一个紫色的一个凸啊，在这里各位能够看得到，这里啊有一个紫色的凸在这边，在这边它是要滑进去这个凹槽里头啊，但是呢我感觉吧扣的也不是很紧就是了。然后呢把这个脚的话呢做一个 Z 字形的一个折叠，另外一侧也是一样。这个太师傅啊，我必须说他的人形跟兽形的完成度呢我觉得都还不错，但他的变形就是比较潦草一点。也因此的话呢，我如果说就像我上一集跟大家提到那个昆特莎的一个高级指挥官啊，我会觉得昆特莎的那个指挥官会比这款玩具呢更加的优秀啊，主要还是来自于在变形的一个设计上了啊。但是呢也不是说这款有多不好啊，虽然很简单，但是它完全达到了一个两个形态轻松的一个转换了。这个太师傅的兽形态呢非常非常的孔武有力，甚至呢我觉得它有一种Final Fantasy 的那种非常强悍的兽系的怪物 Baby Moss 对不对，贝比摩斯那个感觉啊。虽然说没有做出一个非常大的鬃毛，但是我们也完全可以想象啊，它就是有一个狮子的一个体态。然而它头上的这一根像是独角兽一样那个尖刺呢，哎，还真的不是它独有的。在我们刚拿出来那款泰坦回归的太师傅，它的兽形呢头上就已经有这个尖刺了，所以说呢头上有着带雷属性的尖角的狮形态呢是太师傅的一个拟态的设计形象之一啊，这一点是完全可以成立的啊。那我们接着看啊，它的这个眼珠子一样是一个水蓝色，很漂亮啊。然后嘴巴不能开，它做一个刻画而已，但是这个牙齿呢细节做得相当的不赖。手臂的话呢，这里这个圆形的一个形态就看非常有威力啊。手爪比较可惜啊，手爪只能往前动，前肢的可动跟人形一样，你可以内外转，然后内部还可以再转一个啊，所以它有两层的一个可动。但是比较可惜的就是它的后肢的话呢虽然都可以动，但是其实如果你要让它能够站得稳的话呢，其实能够动的幅度还是很有限。那从背后来看就是这样子，造型非常的不错，这个狮子的形态我有非常喜欢。那它也是一款非常优秀的玩具了啊，就作为一个6岁的一个取向低龄化取向的玩具，这是非常值得推荐的。那今天的话呢就给各位分享到这边，非常谢谢各位收看，我们下期再见，拜拜。